除了你的父母或者你的爱人以外，有没有那么一个人，如果你没有遇到他，你今天的人生可能会完全不一样？我能想到2个人。第一个对我的影响是最大的，如果没有了他，估计我今天就不会坐在这里跟你聊天，但是要说到他，得从我的大姐姐说起。我妈妈19岁就生了我的一姐，35岁就生了我，也就是说呢，我跟我的一姐相差16岁。给你们看有趣的照片，这就是我的一姐，这是我的二姐，这就是我。我的姐那时候16岁，二姐14岁。在幼儿园时期，我跟我妈妈住在诺曼底的小村子，几百人口的那种，非常法国的生活，非常的平静，没有外国人，天天见的都是小白人。在那个年纪，唯一真正的给我打开一扇面向世界的窗的人，就是我的姐姐们。当时一姐还是住在斯特拉斯堡，然后二姐是住在巴黎，而他们的朋友圈都是来自四面八方的。我印象特别深刻的是，在那个时候，法国电视台每个星期五的晚上都会播放李小龙的一部电影，然后每个周一的早上，同学们之间互问的第一个问题就是：你有没有看他布鲁斯利的电影啊？那时候的特别崇拜。就在那时候，我的一姐从斯堡带了她的新男朋友回家，一个英俊帅气的会武术的华裔。我姐姐，我姐夫 Kit。几年之后，我和我姐夫。那么对于长期住在农村的5、6岁的小朱利安，简直是见到了活生生的李小龙啊！而且不只是见到，而且是成为家人。在1988年，我才6岁的时候，我的姐姐就生了我的小外甥。这是我妈妈跟我的继父结婚的时候，我姐姐跟我的小外甥。这个是我，帅吧？哦呦，外甥，这是我，这是我姐姐，这是我弟弟。这个是另外一个故事了。快进到初高中时代，那时候呢，我的姐姐和姐夫 Kit 已经分手了，但是他们依然是最好的朋友。然后有一次呢，我听到 Kit 跟他的兄弟通电话，这是呢我人生中第一次听到中文，虽然一句话都听不懂，但是呢那种起伏的节奏和这种声调的流转，把我给抓住了。那么正是因为他的出现，我才有了学习中文的欲望，我才来到了中国，我才能够在这里跟你聊天。另外一个影响了我的人生轨迹的，就是今天晚上要来我家做客的我以前的同事，也是我的老兄张小健同志。有这么好的朋友过来，必须以优秀的葡萄酒接待，对不对？那么今天我给他准备一款干白葡萄酒，来自法国罗纳河谷北部的 Chevalier de Sternberg。加伯勒艾米塔日史坦堡启示白葡萄酒，这是艾米塔日山丘非常有代表性、非常经典的一款干白葡萄酒，它是由马散葡萄为主的，它是几个地块混合在一起的白葡萄酒。这款酒呢富有传奇色彩的，它的名字呢是以 Gaspard de Sternberg 命名的，传说他是一个在1234年东征回来的一名骑士，然后在艾米塔日种植了首批葡萄园。那么这一款酒好像从22年开始，改名叫做小教堂白葡萄酒，所以这个呢，很快就会成为一个绝版。去开。
刚刚入行的时候呢，我们在同一家公司工作的。给你们看我找到的2张当时的唯一的照片。这是张小健，只有看他头的一部分的是我。有一个更清楚一点，这里，那这是我，这是张小健。他是后面加入公司的，但是因为他之前呢，他在一家酒店当过侍酒师，所以他那时候在葡萄酒这一方面呢，懂得比我多一点。我走到这东西了，是吗？这就是张小健，我的老兄。这个也是有人是寄给我的，如果可以的话呢，我会放这个链接在视频下方的，不知道能不能放。这个好典型啊！干嘛？最喜欢人家说这种话了，很典型的吗？然后就猜错了是吧？我们经常会一起坐在办公室里面聊人生，然后他不时会突然考到我的葡萄酒知识，比如说问我阿根廷最有代表性的葡萄品种是哪一个？不知道。那香槟的酿造工艺叫什么？我也不知道。那时候我突然意识到，咦，葡萄酒原来可以学到那么多东西。就是有很多的这种氧化风格的这种杏仁酱的味道，那种 marzipan 的香气，蜂蜜、杏脯的味道，果脯的香味，白色的这种杏仁的香味。我给你们一个线索啊，是这个酒精感比我想象的要低。河南附近的，不只是附近的。Hermitage。对。不是国内的那个什么Chevalier什么。对啦，答对了。好喝哦。好喝。我也喝过这款酒很多次，但是今天我觉得表现特别好。真的不高哎，13度。对于这个艾米塔日来说，那个确实不是太高，对吗？油脂感很配这个。对于我来说，那个阶段的葡萄酒也只不过是一个普普通通的工作而已甚至我有考虑要不要改行。有一次我把这个想法告诉了小健，然后他想了一想，就告诉我了一句话。专一行一辈子是很了不起的。我突然意识到，如果东挖一点，西又挖一点，可能永远就挖不大金子。而当时的我，已经为了学习中文，埋头读书，废寝忘食的钻研了6、7年。如果我能够把这个热忱转移到学习葡萄酒上面呢，那结果可能会不一样。你有看到谁赞助我吗？现在？我有看到。你看到了是吧？对。因为有一件事情呢，我这个老兄呢，以前呢就是在有希网东工作的，而且是整个什么西南的，负责西区的，对不对？在那边都是多久？有将近快9年。9年哇，真的。差个1年就10年。如果说我的姐夫是我的中文之路的起点，那么遇见张小健可以说是我决定在葡萄酒这条路上一直走下去的那一刻。那你呢？你的人生中有没有这么一个人彻底影响了你的人生方向呢？我还没喝完呢。